自律是解决人生问题最主要的工具，也是消除人生痛苦最重要的方法。不要指望一个缺乏自律的人能解决任何的麻烦和问题。在某个时间的自律，只能解决某个时期的问题，全面的自律才能解决人生所有的问题。你好，我是阿素，一个爱读书、爱分享的人。今天我将继续为你分享心理学家斯科特·派克所著的《少有人走的路：心智成熟的旅程》这本书。昨天我们谈到了书中一个稍微沉重但又不可回避的话题：人应该如何面对一生的苦难。人生苦难重重，这是世界上最伟大的真理之一。苦难与人生如影随形，唯有真正理解并接受了人生苦难重重的事实，人才能超脱释然。那么人生的痛苦如何才能摆脱呢？作者指出，摆脱和消除苦难最主要的方法就是自律。今天我就来为你讲解书中关于自律这个话题。我们昨天提到，本杰明·富兰克林曾说过，唯有痛苦才能给人带来教育。富兰克林用自己的一生很好地诠释了摆脱困境的唯一途径就是自律这个观点。你能想象这位头像被印在$100纸钞的人物小的时候经历了怎样的苦难吗？富兰克林在家里排行第15，因父亲无力支付家里多个孩子的学费，他只读了2年小学就被迫辍学了，不得不在他父亲的蜡烛和肥皂小作坊里当起了童工。12岁那年，他又去了哥哥开的印刷厂打工。印刷厂工人，他一当就是10年，期间一度离家出走，流落街头。然而无缘在学校就读，不但没有使他的学业荒废，反而更加激励他勤勉自学。他将打工省下来的伙食费用来购买书籍，还利用结识了几位书店学徒之便，夜间托他们把书借出来，通宵阅读，第二天再归还回去。就这样，他从通俗读物到著名学者论文，博览了有关科学和人文的著作。他还边阅读边练习写作，先是化名撰写短文投稿，再到后来与别人合伙创办了印刷所，出版了自己的报纸。研究与实践，自律加坚持，一步一步地将这位失学小子淬炼成为一位杰出的政治家、物理学家，最终还把他推到了美国开国元勋的神坛。富兰克林走出困境、逆袭人生的秘诀，简单而明确，就是2个字：自律。为后人树立学习榜样的富兰克林自律13条，更是将自律推到了极致。自律是解决人生问题最主要的工具，也是消除人生痛苦最重要的方法。自律是什么？自律这个词出自《左传·哀公16年》这本史书。当圣人孔子去世时，鲁哀公在他的悼念词中说：“呜呼哀哉，尼父无自律。”意思是说，悲痛啊，孔子先生，我失去了利己的榜样。孔子克己自律，为后人做出了表率。圣人曾经说，君子求诸己，小人求诸人。用现在的话就是说，君子总是在要求自己，而小人却一味地要求别人。本书的作者派克是这样定义自律的，就是主动的要求自己以积极的态度去承受痛苦，解决问题。派克给自律界定了4个原则。第一原则是推迟满足感，第二是承担责任，第3是忠于事实，第4是保持平衡。接下来我先为你讲解第一原则，推迟满足感。有人吃葡萄还能吃出体会来，一种吃法叫先甜后苦法，另一种叫先苦后甜法。一串葡萄吃以前，先做一番观察，然后下手摘取最好的那颗喂到嘴里，每摘一颗都是剩下的最好的那一颗。接下来就一颗比一颗差，越吃越泛酸，这就是先甜后苦法。而先苦后甜法就是反过来，将那串葡萄中最差的先吃掉，这样每次吃到的那颗葡萄比之前吃的那颗都甜，接下来是越吃越甜。人的生活同样也有2种活法，一种活法是不愿意承受痛苦，只图眼前的享受，往后的日子就越来越艰难。而另一种活法是先吃苦耐劳，
日子在打拼中越来越红火。选择先苦后甜，就是作者自律4个原则中的第一原则，推迟满足感。真正厉害的人从不贪图眼前一时的享受，他们懂得吃不了眼前自律的苦，就要受一辈子平庸的罪。推迟满足，就要正视面对的问题，承担自己应尽的责任。在充满问题和痛苦的人生中，推迟满足感，向着目标和理想笃定前行，是唯一可行的生活方式。现在我们再来看一看自律4原则中的第2原则，承担责任。派克曾经作为一位随军的心理医师，来到了美国驻军的冲绳岛。在那里，他曾开导过一位用剃须刀片割腕自杀后被抢救回来的军人妻子。当被问到为何自杀时，这位军人妻子说，这个无聊透顶的地方，我一刻也待不下去了，朋友都没有一个，我就是不自杀也要被憋死的。医师问，白天觉得孤独和无聊，你为什么不开车去美军家属区或者军人妻子俱乐部跟别人消遣呢？他回答说，是丈夫把车开去上班了。医师提议说，那你可以先开车送你丈夫去上班，然后自己再去郊游啊。那位军人妻子不以为然地说道，那辆车是手动挡，不是自动挡，我不会开。这个理由让医师有点愕然，问他，那你为什么不学着开手动挡汽车呢？听了这话，军人妻子瞪大了双眼，说，你是让我在这么糟糕的道路上学习手动挡吗？你一定是疯了。一个不愿意承担本属于自己责任的人，心理学称之为人格失调症患者。人格失调症患者常常把错误归咎于旁人，不愿意解决本该属于自己的问题。美国黑人作家埃尔德里奇·克里夫说过一句话，你不能解决问题，你就会成为问题。相反，自律的人一定是一个愿意承担责任的人。承担责任就是要求我们要正视现实，勇于担当，只有这样才能摆脱苦难，超越自我。正视现实还需要忠于事实，这是作者在书中提出的自律第3原则。现代人越来越依赖手机的地图导航软件，给我们的出行提供指引。你也许会好奇，地图应用是怎么制作和更新，以便能给用户提供准确的导航服务的呢？原来，地图制作分为外页和内页，分别是外出采集和后台处理、验证2个部分。全国30万公里的高速公路和城市道路，每天都有很多新的在修建，标线、标志等也有可能发生变化和更新。为了做到地图的高精度，几百辆外采车每天每辆车都不少于150公里，在道路采集数据，数据传输到中心后，后台对数据再做处理和验证，然后及时的更新和发布。我们生活中的现实就像是一张地图，凭借这张地图，我们才能了解人生的地形、地貌和沟壑，指引自己的道路。忠于事实，就是要根据新的变化，及时的调整自己的地图。我们出生的时候只是一张白纸，并不携带人生地图。当我们逐渐长大，一路前行，付出了很多的努力，也吃了不少的苦，才慢慢的绘制出我们的人生地图。如果地图准确无误，我们就能确定自己的位置，知道自己要去的地方，以及怎样到达那里。如果地图信息失真，漏洞百出，我们就会迷失方向。我们好不容易绘成了现在这幅关于人生观和世界观的地图，似乎各方面都完美无缺。然而，一旦新的信息与过去的观念发生冲突，需要对地图大幅度修正，我们就会感到恐惧，宁可对新的信息视而不见，不愿意去更新，抱着残缺的人生地图不放，与现实世界处处脱节。这是不少人的通病，也是造成诸多心理疾病的根源。因此，我们必须忠于事实，必须追求事实而不是假象。调整和改变会带来暂时的痛苦，需要忍受暂时的不适感，但远比沉湎于虚假的舒适中要好。想要心智走向成熟，就要竭尽全力，不惜一切代价，完全忠于事实。逃避现实的痛苦是人类的天性，只有通过自律，我们才能逐渐克服现实的痛苦，及时修改自己的地图，逐步成长。说到自律，我们难免会把它跟苦行、无欲无求、严格克制联系在一起。作者派克提醒我们，
既要学会推迟满足感，先苦后甜，把眼光放远，同时又要尽可能过好当前的生活，让人生的快乐多于痛苦。换句话说，自律本身需要把持得当，作者称之为保持平衡，这就是自律的第4条原则，也是最重要的原则。很多人会进入一个误区，认为自律就是要高强度的强迫自己去做一个完美的人。曾看到一位博主为自己设定了30天高强度的自律计划，从早上6点起床到晚上11点睡觉，每天的时间全部排满。这样的自律看上去很充实，似乎能短时间见效，然而还没有坚持30天，他自己就撑不下去了。自律的本质是为了遇见更好的自己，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自律区间，咬牙用超高强度的标准来要求自己，这样的自律差不多是自虐，只会让事情适得其反。适度的弹性可以帮助我们释放压力，让自律不再痛苦，更容易坚持下去。保持平衡意味着确立富有弹性的约束机制。作者以生气为例，说明自我调节、保持平衡的重要性。当我们心理或生理上受到侵犯，某个人、某件事令我们伤心和失望时，我们就会生气。而要正常的生活，生气是一种必不可少的反击方式。从来不会生气的人，注定终身遭受欺凌和压制，甚至被摧毁和消灭。必要时的生气可以使我们更好的生存。在这个复杂多变的世界里，人要活得自由，不但要有克制脾气的能力，还要具备生气的勇气。同时，你也要善于以不同的方式恰当地表达生气的情绪。有时需要委婉，有时需要直接，有时需要心平气和，有时不妨火冒三丈。这些都是你保持平衡的方式。因此，想要让心智成熟，你就得在彼此冲突的需要、目标和责任之间保持微妙的平衡。这就要求我们不断自我调整。好了，少有人走的路这本书中的第2个精华内容，关于自律的话题到这里就讲完了。我们来总结一下，自律4原则，通俗的说，就是第一，不要急于追求眼前的享受；第二，要负起自身的责任；第三，要根据实际调整目标；第四，自我约束要适度，要保持身心的平衡。自律不是人先天的品行，是需要从小培养的。作为父母，我们应该如何从小给子女灌输自律的意识呢？明天我们就来谈谈如何培养孩子的自律。如果我的分享能带给你一定的启发或收获的话，欢迎在评论区写下你的感想，并记得给我的视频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明天的内容更精彩，我们明天再见。